刘备此行只带了赵云一人及500军士，这一回绝对不能让他再逃跑。遵命。蔡瑁带着重兵猎杀刘备，可刘备得到消息却直接摆烂。我能不能不逃了？刘备自从开始创业就一直到处打到处跑，实在有点疲惫了。听天由命吧。刘琦赶紧提醒刘备，一旦他死了，关羽、张飞、赵子龙肯定会来荆州报仇，到时蔡瑁再趁机作乱，恐怕连我父亲都难逃厄运了。刘备虽然不在乎自己的死活，但连累别人绝对不行。可他刚出门就被刺客发现了，只能一脚油门踩到底，玩命的往前跑，不料却被一条大溪拦住去路。眼看溪宽水急，对面的崖壁又有好几丈高，正要找别的路，就看见身后尘土飞扬，追兵已经跟上来了。进退两难之际，刘备只好硬着头皮往河里跑，可还没跑几步就马失前蹄，连站都站不稳。滴落滴落，今日方早在刘备得到这匹马的时候，就有人提醒过他，此马虽是神骏，眼下却有一道泪槽，其则房主啊，数日之内恐怕就会有血光之灾。当时刘备还不太信，没想到今天就应验了。滴落滴落，今日方我。话音刚落，滴卢马就动了。滴卢马腾空而起，把刘备送上了高高的崖壁。眼看追兵过不来，刘备才总算松了口气。可就在他准备找路回家的时候，却听见一个茅草屋里传来阵阵琴音，不知不觉就入了迷，丝毫没有意识到琴声已经停止了。哈哈，琴声突转高亢，必有英雄窃听啊！老朽无名，别号水镜。这位仙风道骨的水镜先生，正是三国第一伯乐司马徽。他仅凭刘备的状态就猜出他是被人追杀，刚刚脱险，这也让刘备觉得老人家一定非比寻常，便把自己马跃檀溪的经历告诉了老人。那老夫我更要祝贺你了。据水镜先生所知，当年项羽曾在檀溪屠杀了300,000秦国降兵，尸骨成山，血流成河，足足冲刷了好几年，才将他们冲进了滔滔湘江。那溪水之中埋葬了多少英雄壮士，也只有刘将军你呀，献马檀溪之后居然还能腾空而起，脱此大难啊。我的天哪，将军是应该感谢苍天。为了庆祝刘备大难不死，水镜先生还请他进屋喝上一杯，告诉他这荆州附近正盛传着一首童谣，其末两句是最终天命有所归，溪中盘龙向天飞。这两句刚好符合刘备今天的经历，但他却并不觉得自己能成为什么盘龙。我这等人真的能成大业吗？水镜先生却告诉他，想成大事并不难，只是还缺一样东西。